在蔚蓝的天空下，有一个名为梦想国度的地方，被松软的云朵包围。这里居住着一个叫小星的小女孩。小星拥有一双特别的眼睛，她能看见每颗星星所散发的笑容。每当夜幕降临，小星就会爬上柔软的云朵，和她的星星朋友们聊天。星星们总是围绕着她，低语着每天所看到的美好事物，像是一只勇敢的小猫陪同年迈的奶奶过马路，或是一群孩子在公园里亲手种下一棵树。小星最喜欢的一颗星星叫希望，希望总是不厌其烦地讲述梦想国度的故事。他说，梦想国度里每一个人的愿望都会在无畏的勇气和善意的引导下实现。有一天，小星突然有了一个特别的想法，他想创造一个能让所有人快乐的彩虹滑梯，从云端直达地面，让每个小朋友能借其翱翔在空中。星星们听了都兴奋不已，并决定帮助他完成这个梦想。他们一起努力，用星光闪耀的丝线编织出一条五光十色的滑梯，滑梯从云间蜿蜒而下，仿佛一道绚丽的彩虹，连接着天空和地面。当滑梯完成的那天，小星在前面领导，鼓励着所有的小朋友排成队，一个接一个的滑下。孩子们充满欢笑的尖叫声传遍梦想国度，每个人都露出了满足的微笑。夜晚来临，夜空又变得宁静安详。小星坐在滑梯顶端，望着近在咫尺的星星们。他知道，只要心怀善良和勇气，梦想国度将会永远照亮每个人的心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只要拥有勇气和善良，每一个小小的愿望都能变成伟大的奇迹。在那遥远的云端，一颗颗星星不知疲倦地为这个世界带来温暖和爱。